Hello， 大家早，现在是凌晨4点多，因为我们的班机被改了，时间被提早到早上8点，所以我们可能要快一点到机场去，后来这样子比较有充分的时间，因为带小孩子最好是多估个1-2个小时，要不然可能中间会有一些状况。佳佳还在睡觉。等一下看，直接把他抱上飞机好了，不知道他能不能这样一路睡到飞机场。老婆，准备出发啦，睡眼惺忪的样子。我把这2个背包绑起来啦，这样子只要背一个，2个都可以背啊，这样我老婆比较轻松一点。大家起床喽！不用起床啊，直接把你背上来，不要睡醒最好。好，那我们走吧。我们准备去退房吧。走。背这个行李抱起来很重啊，关不起来，不会吧？吓我一跳。我第一次背那么长的行李耶，你看，比我老婆还宽。比我还宽。我这样子走路这样转会打到人，转来转去打到人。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. Yes. Check out. 现在凌晨4点多，天都还没亮啊，街上都没什么人。那今天的计划是坐飞机回台湾，回来之后再搭台铁回到花莲，应该可以很顺利吧？那等一下呢，我们要从我们的旅馆走到水门，水门那边有一个机场快铁的一个站，我们去那边搭车，搭早上6点的第一班车。我们4点呢就起来收拾行李，收拾完之后，现在已经快要5点了，就准备出发。等一下路上遇到 Seven 呢，我老婆又去买一些东西，买完之后带去机场，可能带回台湾这样。水门市场很早就摊贩在营业了，所以其实也可以来这边吃早餐。不过我们应该不会选择这边吃早餐。如果在这边吃早餐的话，怕到时候太赶，怕飞机跑掉就跑了，所以我们还是选择去机场。因为等一下呢，我们机场那边机上也有机上餐，后来贵宾室也有东西可以吃。然后我老婆今天是7，我在外面等啊，我这行李太大包了，太长了，在外面等就好。完了，佳佳已经醒来了，惨啦！我知道有点热，佳佳有点睡意。好，我看能不能安抚她一下。我老婆好像已经买好了，我佳佳已经快要醒啊，完了，醒了。这是凌晨5点的水门市场。已经有很多摊贩了，对，很多小吃哦。对啊，还蛮热闹的。现在这些摊贩陆续过来摆摊，我老婆买货还买不够。所以再去一间 Seven 逛一逛。买好了吗？好看。有没有很开心？有啊。有没有满载而归？没有，没办法提太多东西啊。好吧。好，我们的机场快线就在前面了啊，那前面是水门的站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想办法过去那边搭一下。
不知道怎么走哎、不知道怎么过这个马路。前面应该红绿灯，那红绿灯应该可以。好啊，过这斑马线吧，等一下红绿灯。好，就可以过。好。哎，其实好像不用过来，那边好像也可以。哦，多过一个马路。不过一样啊，就这边上去跟那边上去是一样。好，箭头指示。应该是上面。好，这边有一个乘车路口，往左，应该没有问题。好，那个售票机，应该可以在这边买票吧？去买票咯，买票啊！这很简单操作啊，这里啊，钱啊，从这边吸进去。OK， 好，买到票了，好，现在准备进站啦，买到一个乘车票。走这里啊 ，OK。啊，上电扶梯 ，OK。这边等一下，啊，等一下坐6点的车，直接到机场。到机场还蛮快的，早上的6点13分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快点去报到吧。跟着人群走就对了。佳佳来睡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准备出机场快铁。好，走那比较宽一点的地方。投币吧。OK， 进去。好，那现在已经到机场了，基本上应该赶到飞机了。那现在先找一台车，把我的这个背包把它放下来好了。好，我老婆推了一台车，太好啦，肩膀解放啦，终于啊，没有车哦，扫地机器人呢。对，这要转一圈。啊，推行李呀！啊，你要坐这车，可是没有位置呢。这种好像不是载人的。这样不能载。对啊。好，那就到这个柜台报到，第一的柜台。看一下，哇，这神像也戴口罩啦。刚才队伍太长，后来那个机场的地勤人员叫我们到另外一个柜台来办。准备托运行李了。OK， boarding time。哦，我们快点登机喽！因为登机时间是7点35分，然后我们距离那个时间，哇，剩下35分钟了，所以C6，可能要快一点啊。OK 啊，现在进来了，准备过海关。哇，终于进来。
这免税店这边了，我们快点去报到啊！来不及了，原本要去贵宾室，我看应该也来不及了，剩下10分钟。我们要去西六，应该是往这边。啊，在家坐推车坐得很爽。哇，泰国免税店全部都有开，还不错啊。哇，นมเป็นไหมครับ那我们应该快要可以登机了，现在要去西六，顺利赶上了。然后我们 check in 的西六在前面，终于赶上了。不过小心哦，这里比较快。啊，往台北。好啦，准备登机啦！有小孩子的朋友可以先登机啊！快好了，佳佳，你终于有作为啊！哇，漫长的旅行终于结束啦，回台北啦！佳佳有没有很开心啊？有吗？好像没有哦。佳佳这几天在泰国有吃有喝的，过太爽，她根本不想回家，对不对？我看你吃那个斑斓面包就知道。终于啊，准备上飞机啦！座位。什么座位啊？对。看一下啊。哦，准备上飞机啊，佳佳。第一次来泰国机场啦。Three of you. Thank you. I'll send it tonight, please. Turn right. Okay. 哇，好后面啊！这里68的话是在这里。OK， 68 JK。好，那我们终于坐到飞机了。哦，好久没坐太行了。不错。我记得我第一次来泰国就坐太行。桃园机场啊，准备要下去喽，穿鞋子哦，鞋子在那边，有东西好拿吗？没有嗨。呀，我们到喽，拜拜。走喽，下飞机喽！
拜。终于回国喽，太棒喽！平安顺利，嘿嘿。哦，哇，一趟难忘的旅程，真辛苦。不过很多的回忆啊。对啊，走过很多地方，骑摩托车骑过很多地方，很棒。哇！看到很多乡村的风景，一般旅行团看不到的东西。哎，老婆，要不要上厕所 ？OK， 准备入境台湾吧。每人限领1盒快筛，好，那我们可以领3盒。我们3人。啊，对哈、要戴口罩哦。走。走！啊！不要这样。走！啊，你有没有带猪肉糊的？我们检查啦。我们检查。先检查。跟大家说再见，拜拜。迅速申报，避免受法自己走。跟妈妈牵走。爸爸牵，爸爸牵，我牵走。爸爸牵要跳。跳。试一下。跳！1、2、3，跳！那么好玩。好玩啊！1、2、3，跳起来！好喽，出来喽！我们终于正式回到台湾。越来越大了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会先坐机场的捷运到台北，之后再转台铁到花莲。好，那等一下拿完行李就出发吧，先这样啊。那现在领完行李，我们就直接出去吧。哦，走，出发到捷运了。OK， 终于回来台湾了。啊，有喽，下来了。第二月台去台北。啊，来 B， 月台的这个，哎，好，对。终于回到台北喽。这边有电扶。佳佳，我们回到台北喽。我去买铁路便当哈，你最爱的铁路便当。我们去买便当吃哈，好不好？好。买一下铁路便当来吃。好，现在到台北火车站，要把我之前订的那个火车票改一下时间，看能不能提早。好，刚才已经换好车票，准备要去搭车。走吧，我们搭火车喽。会喝吗？好喝吗？哦，终于到花莲了，老婆，我们终于回来了。哇，这趟旅行很精彩啊！老公辛苦了。终于画下一个句点。明天还要上班，好，那先这样啦。哎，久别重逢。他很感动的哭哎。哎呦，好感动哦。那他会这样子的也安内内。姐姐。
哦，也安尼呢。哎呀，哦，开心啦！佳佳，多少？Give me five，还是好的滚？无，也安尼。Give me five。不要忘记订阅、按赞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